男人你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这里的女人很精彩，你不要对我不理不睬。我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原来这个女人怎么样啊？你要下蛋呐？哎呀，你这是不懂戏。哎呀，你这是不，怎么是你呀？对，是我，朱买臣，你前夫。别套近乎，要不是前两年月老牵错红线，就我这天生富婆的命，我能嫁给你这个衰货？哎，是不是最近没人跟你过苦日子了？我可告诉你啊，就我这棵梧桐树，绝对不会再让你这个老家贼降落了。算我呀，没做好梦啊，大清早遇见你了。这相当于啊，在频道上都能摔出个生活不能自理呀、啊！哎哎哎，该这么灵吗？该呀！朱满臣，我合计你早该身价百倍了，没想你还是个窝囊废呀！我再身价百倍，我也架不住你霍霍呀！想当初我跟你结婚的时候，我也是有车有房啊。哎。倒骑驴也叫车呀，照你这么说，咱家隔壁那条狗你是不是得叫大哥呀？没想到你是人又懒嘴又馋呢 啊你成宿隔夜去耍钱。哎嗨嗨嗨，我不就玩了几天五毛钱小麻将吗？啊，那还叫耍钱呢？那就几天啊，前后加起来足有大半年呢。那不也就一百七八十天吗？那我后来是不是天天搁家待着，我就陪你呀？你那是输了钱不敢出门。行了啊，我告诉你，别挺大个老爷们自个儿媳妇在外边输俩钱活不上，你还好意思说呀？你说我跟你过过好日子吗？啊，吃鲍鱼手盖真大点儿的，买件时装是放人橱窗里晒掉色儿的，可穿件貂皮儿还掉毛成光板了，过年买俩气球还扎俩窟窿眼儿的。那你也不能大冬天让我穿个跨来背心滚出去吧？我还让你跨个栏呢，我就应该让你光溜出去，那才叫净身出户呢。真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、嫌贫爱富啊，你只能同甘不能共苦。哎呀，来人了，哎，回避一下，回避一下。哎哎哎哎哎，回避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我说那个小胖子啊，我就喜欢你这样胖胖的男人，戴个小眼镜，胸前一排小扣盼。我姓崔，名叫崔赛花，豆蔻年华28。啥表情啊？不像啊！哎呀，人家真真28了啦！是啊，十年前跟我结婚的时候就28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呢？是啊，我怕对面那可爱的小胖子上你当。跟哎呀，上什么当？上什么当？我忽悠人家了？哎，没忽悠，纯骗呐！我怎么就骗他了呢？哎，你把你的征婚启事给我往下念念来。我念就念。小女子，我姓崔，我名叫崔赛花，豆蔻年华28。哎呦我的妈！没和男人牵过手，未忙事业我没成家。没牵过手，没成过家，算我一共才离骚。我爱情专一，忠贞不渝，我对你不会三心二意。哎，不三心二意，他一心一意，一心一意只爱你的人民币。生意诚可贵，爱情价更高。掏完你腰包就把你抛，我爱就爱他个实实在在，我爱就爱他个明明白白，实实在在，我明明白白，我一定真心把你爱。他爱花你的钱，爱把家底败，你要没钱他就踹。我没有那么坏，我感情很细腻，我的笑容灿烂又美丽。千万别信他，这是没化的，他没化妆之前脸是这样的。啊，朱满臣，你敢丑化我是吧？老娘我今儿跟你拼了！我，娘！对对对，呀呀呀呀！白蛇吐蕊，加加不落。
踢死你，踢去，去自己玩去吧。出卖场。